首先来关心天气消息。今天早上全台各地天气都是温暖舒适，高温甚至超过了30度。但是气象专家表示，到了下午2、3点之后，锋面就会接近台湾了，包括了北部、东部出现了短暂雨势，气温也会渐渐的下滑。到傍晚后就会明显的转冷，下班下课较晚的民众回家时要多加点衣服。礼拜2清晨起床就会感受到大降温，因为大陆强冷空气南下，北部高温剩15到16度，会比周一大降10度，会很有冬天的感觉。而最冷的时间出现在周3、周4清晨，平地空旷处因为辐射冷却效应，恐怕会出现8到10度的低温，要到礼拜5才会回暖。我是林佩杰，从生活消费、政治议题到国内外的最新话题，透过镜头传递新知。我在中视带您掌握大小事，更多资讯，请您锁定中视的 YouTube 频道。同时要记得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且开启小铃铛。